这不是胖大海吗？你这是在干嘛呢？整得满肚子碎树皮。我在练装修呢，说不定还能弄点外快呢。我要努力呀！本熊熊就是要不走寻常路，我要争取被看见的机会。哎呦，大海呀，这体格，哎呦，放心吧，老铁，俺熊心里有数。嘿嘿，成功了吧？享受下成功的喜悦，再来。要卡熊啊！哎呦，吓死熊了！下次再也不敢了，赶紧的去找奶爸奶妈。